他们全部都不晓得我哎呀！要看累噻。鬼子自古他那个自古头他是个白痴，我只要按正常流程走，我拉豆子我还一个个的排队排到跟前要了，给你怎么我开的吧？那你就自拉豆子你先拉豆子给我噻。你背后那个地名要不中。我靠，你漏点么子也不中啊！你再把那话快一遍啥子？你再把那句话快个啥子？我问了天前就已经去了，你把我们赶了跑当么子啊？都上开，都上开，上开！你晓得有那个命？你们搞站那里就是要被赶到看住啊！好吧，都离他远一点啊，都离他远一点。小子之内不管情节好叫什么？就看广播。